我们上一五经，我们之前有介绍过50几种的军刀锯片。军刀锯片它的后面的一个卡榫刀具就是这一个有一个方形，然后再来一个细柄，然后中间有一个圆点，它是靠一个珠子来卡住这个圆点做锁定，所以说叫为军刀锯片。那细齿的这一支细齿的是金属用的，建议一定要用切削油散热锯金属。那再来这一支一样15公分锯木头的，那这一支是最主要，它是齿距比较利比较锋利，然后齿距比较大，它是属于锯树枝树干为主那这一支30公分最长的这一支30公分这一支是锯木工的也是木工的所以这边有1、2、3、4支军刀锯片。那这个是套管塑胶套管可以拆开。那它有这个卡榫可以伸缩比如说你的军刀锯片比较长可以移到这里这么长大概最长可以到38公分左右。那最短缩进来大概可以缩到22公分那这一组有附这个塑胶套管就是我们推广说塑胶套管让你在放这个刀具会比较安全，比较不容易在拿的时候还是包装不会割伤比较不容易割伤就这样套进去那最长这样子，所以说还绰绰有余它的刀子还在这边，还有这一段距离，那可以把它缩短就这样子。你要拿方便要拿起来可以看到里面是哪一只。那这个是半透明的状态你从外观也可以看得到大概是这样子好用方便安全谢谢。